我们茶蛙扦插好的时候，我们要盖黑网。我们大致上盖黑网的时候，要选择东边跟西边阳光还能够照射到的地方。等到它存活的时候，我们上面的黑网就是要把它移除，或者选择比较透光的。这茶花扦插非常的简单，存活力很强。茶花能够扦插其他的花种，必定没有问题的。我是老师，今天片就拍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会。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下期再会。